请对面立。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大家可以一起唱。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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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释迦牟尼佛。大家姐妹向上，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大众将诸佛诸菩萨圣像行三问讯礼，问讯，再问讯，三问讯。我们向大法师，好。我们向大法师行三问讯礼，问讯。好，大家一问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好，迎请者请复位，大众请坐。非常开心哦，今是一个充满喜悦的日子哦。哎，等一下，等一下，麦克风。让大家都很欢喜的听到你的声音哈。欢迎所有的会员早安，早安，阿弥陀佛。今仔日充满欢喜的日子吼，有这个机会大家来超市来进行哦。去年我们也来过了哈，今年呢就应按所有的会员的要求再来哦。最主要是按超市跟我们慈化庭的观世音菩萨呢，拢是随人买的，随人买。不做咱们出门时特别交代哦。一定要让你们用恭敬的心、清凉心、尊敬的心来聆听法师开示。当李安超市来对，我们做这一名呀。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我在这里祝大家今天来的时候听法师开完示，一定开心，事无量心。谢谢大家，谢谢。了莲法师嘛吼，个咱出发点的迄个会长吼，吴居士各位呢，做地成的这个干部甲这个家眷吼，大赞阿弥陀佛。今仔日子好无？好。其实呢，咱本来有定的日子呢，毋是今仔日，是昨昏吼，可是呢，我感觉讲足够选的，选一天吼，这天气呢，竟然。为下这安尼啦呐，吼开始安尼听闻教有，那时候真正呢吼有足侪贵宾要来迄种感觉，你看下这个有即个香甜，所以讲今仔日的日子呢是足好的，我相信这嘛毋是特别选的，可是呢有福报的人就是安尼，什么叫有福报的人？就是讲我安那选，拢是选择呢上介符合我的日子，所以今仔日呢日子有好，绝对最好你看。恁要来进行就安那，先甲你洗面奶，吼，洗，
今仔日安尼有清凉嘛，绝对足清凉。你看今仔日爬山，你会感觉哦，迄个规个空气，规个环境呢是非常非常无共款。哦，所以恁大拢做福报吼，会使来珠化亭呢服务。好，今仔日呢，通大分享一点啦，就是讲，大来珠化亭呢做义工、做志工呢，拢是要服务的对无？对。咱伫咱佛教当中呢，有一个阶层呢，就是专门要服务大众的。大家敢知对个阶层？咱有专门咧修行的，比如讲罗汉啦，有菩萨啦，等等。伫咱佛教当中呢，专门咧服务众生的是对个阶位啊，就是菩萨。所以咱今仔日呢，大家拢要学即个菩萨。利益众生，即个精神，所以你来珠化亭呢，做义工、做志工，无非呢，就是要利益大众、服务大众。所以伫服务大众当中，有几件代志呢，你一定爱知影、爱学。所以伫咱佛教当中呢，菩萨咧服务众生呢，有4种方法。4种呢接受众生的方法，大呢，我先问我先无讲佛教的物件因为一般的常识甲知识的讲的话咱要服务众生呢，爱具备呢，什么款的条件？你感觉这条路较行会久长？自卑心，还有无？要服务他人的时候，具备要什么条件？资质，来，我要找迄个目睭揢起来，安尼目睭就诡异啊！无来讲几请，因为我知你今仔日拢足早起来有当时学伫这坐咧听物件会拄久，这无要紧。不过呢，我是咧感觉时间足短，你咧该吸收的物件吸收落去。除了呢，咱会长头壳讲的自卑心呢，来我问一下准名啊。欢喜心，好，搁有无？喜下心。喜下心，你甲慈悲、喜下拢讲出来，这就是素有良心啦好，搁有无？服务别人爱慈悲心，爱喜下心，搁有无？我头壳有听到同理心，同理心，这咱迄个珠化亭呢，这个慈善会呢，这足大的宗旨同理心，搁有无？够人举手要回答的，搁有无？感恩的心，好，真好，搁有无？欢喜的心，头个欢喜的心有讲过啊，慈悲喜舍，同理欢喜。感恩，搁有无？爱心，爱心和慈悲心有共款无？有其实慈悲心比爱心搁较深，咱一般爱心可能无遐深，可是呢，真正慈悲是安那？爱悬呢，我看到人伊有痛苦安那，我甲伊解除伊的痛苦，除了安尼来个安那，互伊快乐。所以慈悲的意思就是安那短两条。我你安那，我看到你痛苦的时阵，我安那想尽办法去解除你的快乐，互你安那上欢喜的，你上心内底呢想要的，我拢尽量安那满足你。这个菩萨真行慈悲两字，搁有无？搁有无？来，小朋友。你帮助别人还要具备什么心态？热心，好，还有没有？服务，好，还有没有？有人在做记录吗？有有刚才呢，把所有人讲的共为这心，另外一个记录起来。对。为什么要叫你记录这个是所有同理心协会呢激发出来的，
对菩萨行这条路呢，他觉得应该要具备什么样的一个心态？吼，啊个有无？哈？良心，好，真好。关怀的心。啊？关怀的心。哦，关怀的心。好，忏悔的心。好，很好。我见你这心呢，拢该写出来吼。咱看咱会使集偌济心吼。搁有无？搁有无？哈？哦，包容、平等，呵。包容的心、平等的心，啊，搁有无？好，1、2、3、4、5，第5个桌子，那个年轻人，你不要看别人，我跟你讲吼，我直接看我看做清楚，你不要再去看别人，就是你。还记得爸爸妈妈给他打一个卡，这是你好生对吧？健康的心。哦，健康的心很好，感恩你啊。哦，还有没有？好，这一排哦，1、2、3、4，那个男生。关怀已经有了，还有没有？不知道。啊？哦，知足的心很好。啊，这一排呢？1、2、3。不求回报的心。哦，很好，不求回报的心，无私无我付出的心，对不对？好。平常心。好，平常心很好。然后这一排，这一排有没有？1、2，第二个，没关系。第二个，这边有2个男生。啊，对。什么心？他是真心。哦，真心很好，好，真诚的心，还有那个什么？哦，正直的心。好，还有没有人要举手？来，哦，恻隐之心很好。哦，你要先知道呢别人痛苦之所在，对不对？你才会生出想要去帮忙他的一个关怀慈悲的一个心态。还有没有？来，刚才引请我的这一排法师这一排最后一位。谁？好。你爸爸给你倒三缸无？没买哦，有人打 pass 哦。啊？什么心？开心欢喜的心，对不对？好，还有没有？那个理事长的儿子，会长的儿子。服务别人要什么心？你觉得？嗯。最主要是用心啊。用心哦。无共款吼，凡事用心呢，必定必定成功，好。好，安尼带呢，有没有动脑筋了啊？有哈。好，那我们再谈一谈佛法里面呢，有没有讲到我们里面的4个心哈？佛法里面呢，佛法内底呢，讲到咱菩萨的接受众生的4种心吼。第1种是布施心，记起来，四摄法当中第1点就是爱布施，你爱轻施下。我透过呢，其实呢，咱有足侪人已经讲到什么？爱者。爱田，爱轻付出啦，这叫做布施心。啊，伫咱佛法当中，这个布施呢，有分做呢3种阶段。第1种是物质财施，
财务的财叫财师。那财师呢，有包含很多种东西哦，包括呢，较外围的部分就是安那，你的属于你的物件，比如钱，比如你的什么力，搁较来整一点嘛，来你身躯顶的物件，这可能你较歹布施，比如讲要布施你安那目睭、手，类似这个东西，属你身躯顶的物件，但认为这好布施无？敢好布施？一般人可能你叫讲我布施目睭，布施呢你身躯顶这器官，你感觉呢？较好布施也是财富的物件较好布施？好，没问题，就是这样子。所以呢，咱的布施一定要为安那？为上外口的。咱做会到的部分呢，先安那？先付出。所以大部分的人，恁若有钱出钱，也有咱呐爱出力。这是基本上菩萨呢，伊安那爱服务众生的时阵，爱为这个布施心开始做。我头我讲的这第一。布施第一层是安那？就是财施，财富的施舍，这个较简单。第二点呢就是安那？法施，法呢指的是什么？道理，就是道理的布施，讲道理，互人心会起欢喜心。知影呢，正当的道理要安怎做？要安做良处事，要安修行，这个什么？法的布施。第三个呢是无畏施。无为的布施，就是讲，这个人呢，伊的艰苦，也是呢，伊有困难，生活当中呢，足艰苦的时阵，我要甲安慰，爱讲一寡呢，互伊呢，心会开的话，互伊袂惊吓，心会安定，这叫安那？这叫做无畏施。这个无畏施呢，咱佛教当中呢有一个。大菩萨呢，伊专门呢叫做爱做无畏施，叫做无畏的菩萨是对尊。你们在诵，常常每天都在诵经哦。对尊，要用看卖无？观世音菩萨。对啦，跳。观世音菩萨呢，闻声救苦，对吧？众生呢有苦难的时阵，惊吓的时阵，安那？南无观世音菩萨，千叶信号呢，伊马上安那？马上呢，到你身躯边呢，甲你斗相共，甲你安慰，甚至呢，想尽办法用种种因缘呢，互你安那？互你袂惊吓，心安定。所以伫咱的佛教当中呢，观世音菩萨呢，伊就是专门安那做这个无为的布施，安定呢咱众生的心。所以三种布施内底呢，这个无为的布施呢，上安那？上殊胜，因为马上呢，来互众生呢心得到安那？得到安定。所以你，假使呢，你无法度财施，你会使安那？做法施，做无畏施，这拢是布施的一种。这是菩萨伊伫这个接受众生、爱教导众生的时阵，第一点安那？爱布施，所以呢，我甲大家讲的，讲为什么爱为布施做起？除了咱好做以外，你看咱要接近众生呢，尤其是囡仔，是不是上单纯呢？上无心机的，对无？你要接近囡仔呢，爱安怎接近？要接近囡仔爱安怎接近？小朋友，你觉得要怎么跟你们才可以接近？亲切的心。亲切。我甲你讲要多接囡仔呢，有一种办法，就是呢，我桌顶呢放的物件有看到糖果。对呀。那要度化众生，要不要有糖果？度化众生的东西就是要施舍啦。你肯下出来呢，你安那，他有得到利益，他自然会怎样？会要接近你。所以你要度化众生的第一步就是安那，
爱跟他是离距离的，就是头先安那，爱互伊好处，这嘛是你咱社会较顶悬的，就是安那。如果讲得更白一点，叫什么？叫做交际，叫做交际的什么手腕。所以你要和你囡仔，要相处，要度这种些时阵，一定安那，一定要有饵。所以刚开始呢，你要跟小朋友打破这个什么距离，最好的方法就是怎样？就是给你糖吃啦，对吧？所以你互伊疼爱时阵，也感觉安那哦，你有够好的，马上来安那，跟你打破那层关系。本来呢跟你很陌生，可是呢看到你给他糖果之后呢，他会怎么样？他会面带笑容，而且会怎么样？开始呢跟你亲近，甚至会把他的什么玩具全部搬出来，要跟你怎么样？跟你分享，是不是这样子？所以第一点，咱行这个保护色道的人要利益众生的人，第一点安那爱和众生亲近，第二点就是安那爱知影布施。第二点呢，大家要看卖无？第二点是啥物物件？第二点是爱意，嘴呢爱讲安那。咱做侪人拢讲这个爱意这个爱意就是讲安那介的意的。佛教呢讲这个爱意呢，毋是单好听话尔。除了好听话呢，另外一层的意思安那爱讲利益众生的话，爱讲对你有帮助的话，这叫做啥物？关来语言。这个关来语言呢，有分做两种。我头我讲的第一点呢，来讲安那。这个语言是咱人甲人之间呢，表达的方式，对无？所以呢，讲话有重要，有重要无？白白一句话呢，为你的嘴讲出来，和别人讲出来，为虾米呢？互听到对方的接受度无共款，因为你的表达的方式，所以表达的方式呢，伊有分做啥物？你的遣词用字。你的哪？你的表情，表情有重要无？有声调，最后是点名你的真心心、真诚心，这是构成语言上面呢，让对方感受的什么4个要件。所以呢，你若晓讲话咧，但人讲我做好讲话，其实呢，敢真正。为什么你讲出来话人袂去接受你？所以伫这个爱意当中呢，我知影讲，咱做父母的，甚至呢做师长的，你拢做关心关爱对方对无？安尼你就爱会晓讲话哦。好来，我问一个妈妈哈，假使我假设一个，假使呢，你即摆看到你的囡仔伫遐一直拍电脑，一直咧上网，伊拢无要读册，好来，你要怎处理来？你要甲考考。我今仔讲着，拢是恁爱注意的重点有啥人要甲我分享？你会安怎讲？去甲恁囡仔安怎讲？有人跟我分享吗？来，1、2、3，这一排1、2、3，对。来，对，你的小朋友几岁？你的囡仔几岁？刚上大学嘛，有没有这个问题？我可能比较幸运我是没有这种问题。那我会没关系，那你会怎么说？可能是也是用一些东西跟他交换吧。用一些东西跟他交换，利益输送。好。有啥物人有这个困扰的？应该大部分人都有困扰啊，对吧？你拢安怎讲？你当场会发脾气来？你音炮有够侪点钟啊？一般人安尼，你音炮有够侪点钟啊？你袂忝吗？你免做功课吗？电脑较紧关起来。
吼，较惊啦，较去用功啊，较紧去困，你是不是拢安尼讲？你是不是都安尼讲？啊？是不是都是这样子，都用念的、数落的？好来，我证明你都安尼讲，还是有你们那拢无这个问题？无。阿梅哦。阿梅来第三个那个来参加呀。好，你有这个问题吗？没有很严重。嘿，你都怎么说的？我想听一下你怎么说的。因为我都会跟他约定时间。约定时间。然后他都会说，等我打完这一局，那我会跟他是。好，给你5分钟或10分钟，或这一局打完。所以都还是用比较软性的。好，再给我5分钟，再给我10分钟，我打完这一局。好。然后最近就用一些简报，像2岁小孩有近视500度让他们看。好。他们会有一些警戒。其实呢，咱要讲话进前，大家去思考者，咱若是拢用指责性的，都是用直接性的，其实我们都是站在什么？拢是咱徛在那个野里边咱感觉好的物件，迄位去讲出来，迄位对方好，可是呢，对方是不是会感觉这是好的物件？这是一个问题。所以呢，我会使教大家方式就是讲，伫咱佛教当中的爱意呢，你是安那爱下掉自己，爱徛伫对方的立场讲，所以呢，你要站在他的立场在讲话。你会讲安那？我甲你讲哈，其实呢，我是足关心你的。你拍遮久呢，目睭袂忝啊是毋是爱歇困一下？无安尼安那会拍拍你的身体，你若拍拍身体呢，我会足艰苦的。不是，我是教大家要这样子讲，是一个例子，就是说我们在讲话的时候，你要怎样站在对方的立场，因为你怎么样，我会怎么样，我会难过，我会不舍。你是不是有这样的一个柔软性在讲话，还是都是用我刚才的那种命令式的？都是很简短的。越命令式的东西都是怎么样？越简短的例子。比如讲你文中例证、收息都是安那，都是能力的。你势必呢，你在沟通的时候要怎样？要把你的句子要怎样？要或等。按嘛呢，现在呢都是用命令的什么词句？要稍微变换一下。这就是你去讲爱意，一定呢，这恭维沟通的技巧怎么样？要去学。这是菩萨呢第二个方法，就是怎么样？爱语，爱讲呢，另一种些话。伫咱佛教当中，当然爱意呢是关于什么？爱对修行有帮助的，对你呢真正有利益的，这叫做爱意。这项世间讲逢迎拍马屁，净讲一些呢风花雪月你喜欢听的一些无关痛痒的话，那是不一样的。所以呢，你必须呢要懂得呢讲话。人讲好话一句呢，三冬暖。伫冬天呢，足寒嘛感觉够温暖的。还有一句后壁一句呢，歹话一句呢，流大汗。如果你讲的都是坏话，都是刺耳的话，其实呢，在6月天这么热的天气呢，都像在下雪一样，让人家觉得怎么样？心冷冰冰的。所以呢，爱讲一寡温暖的话，安尼人海甲伊呢，甲你相处。所以菩萨呢，要纠正通众生的顾虑。第二个方式呢，爱记住什么？爱意。爱关怀众生，你的关怀呢，包括你的动作、你的语言、你的表情。好，来，我给你你足接咧讲这句话对无？所以讲起来足袂住咧，对无？你偌久无讲过这句话啊？都出来唔捌，当我来的时阵嘛唔捌。第二，我跟你讲，来，你看伊，有你上，
你感觉吼，迄个爱的表情是啥物物件吼？透过你的声音，你的表情。你看，来，我甲你讲吼，中国人足奇怪的，明明呢，我的心是足热诚的，为什么表达袂出来呢？是毋是？这就是咱的问题啦。咱问题来讲，我真正足关心你，足关爱你，可是呢，伫你面头前，我就是安那，我是硬冰冰，啊，就是你旁边，啊，伫私底下来讲，啊，我是足关心你，其实呢，我是足要意你，可是对方呢，伊安那，伊无法度感受到，哦，这是咱的问题，所以我今仔有你机会，用你上富感情的吼，甲你呢吼，30-40单拢无表现出来，拢甲爆发出来。啊，你咧看伊啊？袂。我爱你。其实呢，咱咧讲话就是安那，嘛是一种表演。好，你看你演员，你虽然看伊足夸张，可是你看伊咧演戏，也是讲伊咧表演的时阵，为虾米你会互伊那，你会吸引去？因为呢，伊有表现出来。所以呢，咱作为人吼，包括爸爸妈妈，包括小朋友吼，这种物件呢，你一定要学。吼，你既然要伫这社会，要处事，这物件你一定要学。吼，甲你的内心的物件呢，爱透过你的表情，吼，你的语言呢，吼，甲表现出来。吼，我爱你。吼，你想安尼，吼，还表情呢，可以呢，盖丰富一点。吼，啊，比如讲吼，你也先生上班倒来，哇，你今仔有够忝的呢，我看着你呢有够欢喜的，吼，马上呢，吼来添一杯茶，互你啉，好无？你会看，你每一工安尼倒来时阵，你心情会无好吗？就算呢，你伫工厂内底，还是伫你事当中呢，有足侪物件足不如意，倒来时阵，啊，孙呢，你另外一半，安尼甲你安慰，讲，我感觉。你真正呢为这家庭呢付出够济，你够辛苦呢，我足感恩你的。哦，你安尼听，你心情会好袂？嘿。可是呢，咱中国人呢，你要去安尼呢，是安那表现袂出来。这就是咱爱学的物件。啊，菩萨就是安那爱学这物件。哦，伊就是咧向众生呢安那爱接近。哦，啊，透过语言，透过动作，透过表情，哦。爱向众生呢幽近鼓励，吼，这是菩萨呢第2点就是爱意。第3点爱安那？同事，同事呢，这是向咱做工课这工这单位，吼，互相做工课这同事，唔是就是透过来讲的安那，要同理心。我是站在跟你同一个位置上面呢，去替你想，安尼是不是？无形当中呢，就是会拉近距离。是不是？好，比如讲，我要帮助你，吼，我就爱徛伫你的立场。比如讲，爸爸妈妈呢要帮助囡仔，爱徛伫囡仔立场去想无爱，吼，你要帮助任何一个众生呢，你拢安那徛伫个立场想，吼，徛伫个立场想有一个啥物来讲？当你对着困难时阵，你会感觉哦，这人够好，伊处处呢拢知影啦，在我的心声，吼。所以呢，要度化众生呢，爱安那爱知影对方的心声，这叫做读书啦。安尼有无？好，你伫工厂内底呢，有徛着员工的立场上，替员工咧想无？吼，啊伫厝内底呢，要教这囡仔有徛伫囡仔立场咧想无？还是拢徛伫你家己的立场？好，这是读书。好，所以同理心呢？在菩萨道当中呢，非常非常重要。好，啊，第4件是什么心？第4个叫什么？有3个心，再复一下。第1个是布施，第2个爱语，第3个同事，第4个就是利行，利益的利，做有利益对方的什么行为？不断的去付出，不断的什么帮助对方，好，安尼你的菩萨道呢，较行，
久。所以其实四种心呢，大家记有条无？有吼，好，安尼我重点来大家讲。所以呢，这四种吼，布施、爱意、同事、利行，就是咱佛教当中呢讲的菩萨的法面，四种接受众生安那方法。你这种四种方法呢，后学习到的时阵，吼，你要利益众生，要度化众生呢，安那变去。所到之处呢，没有不被你感动，没有不被你度化的，只是时间长短的问题。好，在坚硬的冰山呢，都会怎么样？被热情的太阳什么所融化。所以我期盼呢，大家这里都是做一个温暖的太阳。好，最后呢，我也有一个故事，哦，应该大家都听过。有一个人呢，吼，伊伫寒天当中呢，在行路对无？风足透，哦，即摆呢，这日头呢，和这个大风呢，就要比赛讲，我要安那呢，互这个人会使甲衫烫起来，互这个大衣会使烫起来。这个大风呢，就讲安那，我较厉害，伊就离我讲我较厉害，我安那，我的风足强的，我有吹落去，伊会使用安那，伊会飞了了，哦，可是呢。当伊呢用大风去吹的时阵，这穿大衣的人啊啦，愈家的衫啊愈丢条条。可是这太阳伊的方法就无共款，伊讲呐，我就是用我温暖的光去甲你照，吼，照伊安那流汗，伊安那甲大衣烫起来。所以呢，伞较厉害，日头较厉害，吼，啊你爱学日头爱柔软，吼，啊毋安尼硬点点。哦，感觉哦，我就是用足强的势力，哦，要，互对方呢会使呐，会使屈服我。其实呢，安尼啊呐，都适得其反。你愈硬，我呐，我比你较硬。哦，迄个囡仔呢，足硬哦，我看到。你莫安尼，我骗你。哦，所以呢，你要用较柔软的方式呢，去度化这众生。哦，安尼时间差不多到啊，哦，啊，最后呢。咱大家呢会使伫日常生活当中呢，以上欢喜的心，哦，受柔软的心，上坚持的心呢，去服务呢所有哦需要帮助的人，哦，而且呢，祝福大家呢会使平安顺利。好，我代表呢衷心呢欢迎法师呢欢迎，哦，所有咱的技术呢会使倒来遮，希望呢。以后呢，时常都有这个机会呢，会使看到大家，吼，大家保重，吼，感恩大家，吼，阿弥陀佛。我们向诸佛诸菩萨圣像行三问讯礼，问讯，再问讯，三问讯。大众礼谢道法师，向法师行三问讯礼，问讯。大家问讯。阿弥陀佛。你睇呢，大拢是做一个大菩萨、大护法，吼，啊会使伫未来即个生生世世当中呢，拢会使不断的利益自己，啊不断去成就他人，吼，感恩各位，吼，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迎请者请出列。好，我们大众请对面立。我们合掌恭送法师。好，我们走，恭送法师，好走。好，谢谢大家。阿弥陀佛。谢谢顺心。阿弥陀佛。谢谢。阿弥陀佛。